如果是在十克以内的这个静态水，你的血糖的话呢，它的上升幅度是很难超过2克度的。大家好，我是清华大叔。最近我又给大家推荐一款零蔗糖的酸奶。零蔗糖呢，并不表示是零碳水，它的这个每100克呢，碳水是6.2克。我的一位同事说口味也不错，因为是国内的产品，我还专门给我的妈妈订购这个产品。但是呢，也有一个糖友反映说，吃了酸奶之后，他的血糖会升高。那么，净碳水才6.2克。会让血糖猛升吗？血糖升高的原因都是食物引起的吗？今天就来跟大家探讨分析一下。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们都知道，我是建议把每一次进食，包括零食，包括饮料，每一次它的这个净碳水呢，都是限制在10克或以内。这个呢，它是有理论依据的，因为呢，首先是英国有一篇科学的文章啊，有这么介绍，说每10克净碳水呢，最多能让你的血糖上升2.2个单位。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每10克净碳水它能够转化出来的葡萄糖，然后呢再除以你体内血液的体积，因为我每个人的话呢大概有4到5升的血液，所以呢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数学问题。如果是在10克以内的这个净碳水，你的血糖的话呢，它的上升幅度是很难超过2克度的，因为还有一个消化时间的原因。实践呢也的确证明啊，我为什么每餐啊我的这个血糖波动能限制在2克度之内，就是因为严格遵循了这个原则。那么像这一款酸奶，它才 6.2 克的净碳水，那是不可能出现血糖猛升的情况的，因为这违背了科学。所以呢，这种情况下我们应该寻找其他的原因。其实呢，影响我们血糖的因素有非常多啊，它至少是5个因素。所以影响血糖的因素绝对不仅仅是我们当时所吃的这个食物。所以第一个原因影响血糖的当然是食物，但是要注意它可能都不是2个小时之内吃的食物，因为有的食物它消化比较慢，你像是鹰嘴豆啊，它3个小时之后还会出现血糖上升的情况。所以呢，消化慢和高蛋白的食物它可能会很长时间都影响你的血糖水平。第二个最重要的因素呢，就是我们体内 70% 的糖分是储存在肝脏和肌肉当中的，是以糖原的形式存在的。也就是说血糖最多才占我们体内糖分的 30% 而已，如果发生糖原释放出来进入血液，那就会大幅的影响我们血糖。所以即使在不吃饭的情况下，如果发生了糖原释放这个糖分到我们血液当中，也会引起血糖的大幅上升。像这种情况你就不能错怪了食物了。还有呢，就是酒精性的饮料，你如果头一天晚上喝了酒，它当时血糖可能变化不大，但是呢它可能会在第二天中午以后你才会出现这个血糖居高不下的情况。第四呢，就是运动。一般来说运动是消耗血糖的，但是呢如果是过度运动也可能会引起血糖的上升，原因呢还是引起了我们这个糖原的释放。第五个原因是我们情绪和心理负担啊，比如说紧张焦虑，这些呢都会影响我们的内分泌，导致我们体内的激素，比如说皮质醇啊、肾上腺素分泌增多，这些的话呢就会刺激我们这个体内血糖的上升，可能也仍然是来自于糖原的。在上面5种因素之外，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在低血糖的情况下，身体还会紧急启动一个叫做糖异生作用，然后把体内的这个蛋白质、脂肪把它转化为葡萄糖。所以呢，包括食物在内，一共是有5种因素啊，会影响我们血糖。食物呢，仅仅是其中的一种，而且的话呢，你不能把说啊，我这个小时吃的食物归因为是我这个小时血糖上升的唯一的直接的原因，这样的话是不科学的。你要把前后这段时间所吃的食物啊，还要包括其他的4种因素都要考虑在内，这样的话呢来分析一下，真正的找出来是哪一种原因影响你的血糖上升的。如果你得出了错误的结论，那就可能正确的食物你也不敢吃了，这样的话呢对你自己也不好。可以理解很多朋友的话呢，他们的这个基础知识还比较差啊，比较欠缺，他自己无法辨认和识别挑选正确的食物和产品，所以的话呢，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现在也在带货。我们所挑选的产品它一定是符合低碳的原则的，像是净碳水不可以超过10克，你只要看准了营养成分表，按照建议的这个分量来食用，是不会引起血糖的大幅上升的。如果仍然发生血糖大幅上升的情况，那就是2种原因，要么就是这个产品标注有错误，要么的话呢就是其他的4种因素引起了你血糖的上升，不是食物本身的原因。谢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跟着清华大叔随心所欲轻松控糖。